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大家平时有没有这样的症状？就是感觉自己这个气儿它不够用，喘不上来气儿。身边的人呢，经常能够听到你的喘气儿声，你呢也不敢跑，也不敢有剧烈的运动，不然呢，不仅喘气儿费劲，而且呢还咳嗽不已。干点啥呢都力不从心，就好像自己呢是个废人一样。这个症状呢，在中医上叫喘症。最近呢，这个气温的温差比较大，喘症的患者是越来越多。喘即气喘，喘症的症状呢轻重不一，轻的呢仅表现为呼吸困难，不能平卧；重者呢稍动则喘息不已。甚者呢，张口抬肩，鼻翼扇动；更加严重的，喘吐持续不节，烦躁不安，可发生虚脱。喘症虽然它是一个独立的病症，但可见于多种急慢性疾病的过程中，所涉及的范围呢也非常广，不仅多见于肺系疾病，同时呢还可因其他的脏腑病变影响于肺所导致。你像肺炎、喘息性支气管炎，还有肺气肿、肺源性心脏病、心源性哮喘、肺结核、息肺等等，都有喘的症状。喘的病因呢也比较复杂，有外感和内伤两大类。外感呢为六淫之邪侵袭肺系，内伤则为饮食不当、情志失调，或者是劳役久病，导致呢肺气上逆，肺的宣降实质，或气无所主，肾实摄纳而成。我所说的这些个专业术语有的人呢可能听不太懂，所以我给大家举个病例。我之前呢接诊过一位女性患者，这位患者呢58岁，她患慢性咳喘已经有5、6年了。平时一感冒或者是冬春寒冷季节，他的喘吐呢就会加重，咳嗽、咳痰、痰黏，而且呢咳不出来，胸部呢有闷塞感。出现这种现象，他就要住院输液。输液以后，他的喘吐、咳嗽、胸闷呢就减轻了很多，痰呢能卡出来了，但是他的痰量还是多，同时呢感觉四肢乏力、拿少、呕恶，还有口黏无味的症状。出现这种症状是他素体肺气不宣，腹感风寒之邪，痰浊上壅于肺，气道被阻，肺气实降，因而出现喘吐、咳嗽、痰多、胸部闷塞感的症状。脾呢为生痰之源，痰浊困于脾胃，则会出现拿少、呕恶、口淡无味的症状。患者的舌苔白腻也是痰浊内蕴之症。我给他用散寒宣肺、祛痰平喘，还有补肾纳气的方法调理了1个月以后，这个患者他的所有症状都消除了。很多人可能不太理解，说大夫这个喘症不是在肺吗？你用这个散寒宣肺、祛痰平喘我能理解，但为啥还要补肾纳气呀？肺的问题它跟肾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和大家讲，大家认真听。喘症的发病机理，它的主要在于肺和肾，涉及于肝和脾。因肺为气之主，四呼吸，外合皮毛，内为五脏华盖，为气机出入升降的枢纽。肺的宣肃功能正常，则吐浊息清，呼吸匀畅。若外邪袭肺，或者是其他脏病上犯，都可以使肺实宣降，肺气胀满，呼吸不利而致喘。如肺虚，气实所阻，也可少气不足以息而为喘。肾主纳气，有助于肺气的肃降，故有肺为气之主，肾为气之根之说。肾为气之根，与肺同司气体的出纳。若肾源不固，摄纳时长，则气不归元，阴阳不相接续，气逆于肺而为喘。另外，脾虚、痰浊上干于肺，以及中气虚弱、土不生金、肺气不足，或
或者是肝气上逆乘肺，升多降少，都可以治肺气上逆而为喘。喘症的严重阶段，不但肺肾气虚，还会影响到心。喘症的预后呢，它与病程的长短、病邪的性质、病位的深浅有直接关系。一般而论呢，实喘易治，虚喘难医。实喘呢，由于邪气拥阻，驱邪利肺则愈，所以治疗起来呢比较容易。虚喘呢，为气实摄纳，根本不顾，补之未必绩效。而且呢，由于体虚，易感受外邪，诱发而致喘，以使呢病情反复的发作，临床上呢比较难治，它是一个慢性过程。现在呀，大家理解了吧？为什么说中医呀，有的人觉得见效慢，其实呢它不是慢，它是治整体拔病根儿，而不是单纯的治疗你表面的症状。所以呢，需要循序渐进，慢慢图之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呢，咱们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